我呢用完了一个粉底，Oh yeah, oh yeah，我用完了一个 Origins 家的一个粉底，Lightworm 210是 Origins 家的一个粉底。这个粉底呢，它写的是 Longwear Foundation，no，我拍过它的实测视频，我可以把实测视频再发到上面。所以说，在这里我就快点说一下，它呢上到脸上呢特别轻薄，遮瑕度不是很高。然后呢，就是8小时之后呢，像我这个大油皮，如果是进行实测不擦定妆粉、不喷定妆喷雾的话，8个小时很快就浮粉就脱妆了。但是我是天天上班的时候用它。而且是这个夏天是给它用完的，我是擦定妆粉，然后喷定妆喷雾的，它的效果呢还是可以的。8个小时下来之后呢不会脱妆，但是这个唇周是会有浮粉的。然后我用完了一个定妆粉饼，这个是 Essence 家的一个定妆粉饼，它呢是透明的，sorry，对，用到盖儿都飞了。用到了大铁皮，其实还可以用，但是它这个盖儿已经被我都用坏了，而且这么大的铁皮我就不打算用了，而且呢，它的这个性价比呢特别高，它呢只有几刀，而且它擦到脸上给人的第一感觉呢，就是使脸上的油光立马没有，就是脸上变得立马雾面儿。它的定妆效果，还可以，可以给打80分。但是我带妆10个小时，或者是上班8个小时，它的定妆效果其实不是很好，不是很强烈，就没有那个 NARS 啊，或者是那个大牌子，我现在用的 Make Up For Ever 那种定妆效果强。但是它呢，就是上到脸上，就是毛孔，就是给它遮掉了，立马就。给它填平了的那种感觉，而且另一个它有一个缺点呢，就是它的这个粉质特别不细腻，就是厚重，就是拿散粉刷擦到脸上之后呢，脸上就有过这种粉感很重的那种感觉，所以说这个呢，我应该是不会再回购了。我们再来说一个防晒，这个是我妈妈推荐给我的防晒，然后呢，它是什么样的质地呢？也请看我的防晒特辑视频里。它呢真的是完美，它写的是 for face，然后它是 SPF50，是广谱，它是 Avenue 家的，是一个美国品牌。然后呢，它在各个超市里都有卖的，而且它的性价比特别高。它擦到胳膊上真的是又水润，味道又好闻，淡淡的橘子味，而且吸收还特别快。这个夏天过去了，明年夏天我是一定会回购的。而且它在超市有的时候是买一赠一，或者买一个另一个打半价，它的性价比真的是很高。它写的是24小时保水和 lightweight，就是擦到脸上或者身上、胳膊上就是轻薄的感觉，赞，一级赞。确实是，它24小时保水，我倒是没测试过，但是它使得胳膊就是特别水嫩，这个我是一定要回购的。大家看好了，是这个橘色的，是这个样子的。Avenue 家其实有很多防晒，记得要是这个橘色款哦。另一个也用空了，我怎么用空了这么多防晒？这个夏天过去了，所以说我用空了4个吧，还是5个防晒？哦，太厉害了。这个是 Think Baby 家的，是一个 for baby 的一个防晒，它呢是 SPF50 加，然后呢也有广谱在里面，它有80分钟的防水，它呢就是淡淡的橘子味儿，它呢我也是用来擦胳膊的，不是用来擦脸的，它可以给小 baby 擦，就是对这个敏感肌就是会比较好。它呢就是唯一一个不好的地方呢，就是它你的用量一定要掌握好，如果用多的话就是很难推开，也不是说很难，就是要费一阵时间推开，吸收很快，不会有黏腻感。所以说这个呢，我应该是不会再回购了。大家可以给小朋友们试一下这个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好用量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说一个营养品，是这个 Swisse 家的，这个应该是一个澳洲品牌吧。我买的这个是葡萄籽，然后它呢是300粒，然后每天吃2粒，然后就是150天。对，它呢，我也是在亚马逊上买的，它呢刚开始的时候效果真的是很好。
我刚开始吃了半个月吧，还是1个月，就是觉得皮肤呢变得特别细腻，而且就是肤质感觉特别光滑。它呢是葡萄籽，有抗氧化、有提亮肌肤的、褪黑的那种效果。美白效果呢，我倒是没有太明显，但是它对我的皮肤呢，尤其是面部皮肤呢，感觉还是很好的，当时效果很明显，我就特别喜欢，所以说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大家要看清楚这个 Swiss 家的这个品牌，还有很多其他的一些营养品，还有喝的一个水状的胶原蛋白，我还想试一下。我买的这是葡萄籽的，它这个虽然是价位稍微有点高，但是效果还真是有，不像我吃其他的有一些胶原蛋白的一些东西，就基本上没有什么效果。但是它呢，确实给人带来的一种效果啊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们想抗老，或者是想提亮肤质，或者是想使皮肤更加细嫩呢，你们可以尝试一下他家的这个品牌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另一款面膜，这个面膜它是这个样子，它是美肌面膜，然后这一款呢就是白色款呢，其实他家就是比较出名的是那个粉色樱花款，但是我呢是买了一个这个白色的这个白色的这个呢是补水胶原蛋白。写的是含有丰富的植物干细胞精华，是强效胶原蛋白。胶原蛋白嘛，就是主打抗老，然后紧致肌肤的这个功效。它呢是这个步骤的，它是 step one，是这个是一个液体，把这个液体呢，这个液体呢里面是高浓度的透明质酸。把这个液体呢挤到脸上，先在脸上涂一遍，然后把这个面膜呢再敷到脸上。它的这个面膜纸呢特别薄，就是贴到脸上特别服帖。它呢保水度真的是很好，就是20分钟之后，脸上接下来脸上砰砰弹。这个词儿用的砰砰弹，然后给脸部补水效果特别强。而且它呢对我来说还有另一种效果，就是我这额头呢就是有闭口，大家都知道有很多小疙瘩，就是我每次用完它之后呢，这个额头这个闭口这个小疙瘩呢都会抚平一点点，倒不能说全部消掉，就有抚平一点点的效果，但是第二天呢就又出来了。所以说这个的当下敷完的效果还是很好的。我一般呢就是要拍视频啊，或者是要出去拍照，或者是出去玩之前，然后重要事情之前，然后敷它一下。我也是用完了，它这个是一盒5片装，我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最后一片，我也是用完了一盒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继续看美肌家的，这个是韩国品牌，他家的这一个护肤品。我当时呢是买了一套，我当时为什么要买一套呢？我也不知道哦。当时是他家在亚马逊打折，打6折的时候，我就买了一套，就是水，然后面膜，还有这个眼霜。我们先来说这个水，美呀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。你们看到了吗？小花瓣，这个是樱花版的这个精华水，对，它叫精华水。它写的是我在网上做功课的时候，它写的是77%的精华水，这里面的都是提取于纯的那个樱花，而且这里面的这个粉色的这个小花瓣呢，也是樱花。它给我的感觉呢，就是它的补水效果很好。它呢，功效呢有提亮肤质、美白，然后有补水的效果。补水效果还是很不错的。但是提亮美白，没有。我呢是晚上或者是白天，就是把它是这种头，把它倒在手上，然后轻拍到脸上。它的这个补水效果很不错，然后呢，我还用它作为湿敷，倒到我的那个化妆棉上，然后敷到脸上。它敷完20分钟的时候，脸上有提亮的效果，但是之后就没了，所以说它呢，我应该是不会再回购了。它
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吐槽一下他的眼霜，我也用空了他的眼霜。他的眼霜前面有一个这个头，说是按摩头，还能不能挤出来了？还能挤出来一点。可以看到这个是白色的，乳白质地的，而且它呢特别滋润，然后特别水感，擦到眼周呢补水效果特别好，也不会长脂肪粒。它呢，我当时做功课呢说是淡化细纹，提亮眼周，然后淡化黑眼圈，我没有黑眼圈看不出来，淡化细纹的效果还是可以的，能有一点点淡化的效果。但是呢，我主要是用它来补水，我晚上擦呢，就是我是夏天用完的，夏天就是开空调开冷风，就是眼周会特别干。而且大家都知道我虽然是大油皮，但是我最干的部位呢就是这个眼周。擦完它之后呢，这早上起来眼睛依旧是很水润，不会觉得特别干。它呢就有一点唯一吐槽的地方，就是这个头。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头虽然是这个样子的，但是你擦眼睛你总不能就一直这么擦吧，而且你这个眼周你得来回吧，来回呢你就看它这个边儿，就是有棱有角，也不是说有棱有角，它这个地方就是棱角分明的，你这多疼啊，弄眼周。而且眼睛周围的皮肤都是比较细嫩的，你来回这么弄，太疼了。所以说我一般都是给它挤出来，然后两个手然后来擦到眼周的。这个东西我是不会再回购了，它的这个太鸡肋了，这个前面这个头。我真的是用了，我只用过一次拿它弄眼睛，然后眼睛周围就特别疼，然后之后我这么多用完了，全都是擦到手上，用手来擦的眼霜，所以说这个呢我是不会再回购了。接下来呢我们来看这个是欧莱雅家的一个精华，它是长这个样子的，给大家打开。它是一个7天的密集修护的一个精华，它是玻尿酸安瓶原液，它长得是这个样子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它是这样的，它原来是这个样子，然后每次呢是给它掰开，然后是1天用1瓶，它上面写的是早上用半瓶，晚上用半瓶。我是晚上打开用半瓶，早上起来用半瓶，我是这么个用法的。然后它是7天，然后我给它用完了。它是有1.9%的纯玻尿酸，而且它这个是新包装，而且它无色无味，就是我是被哪个博主种草来着，忘了。但是我用完这7天下来呢，没有太大的感觉，就是不会说使脸特别补水，或者是特别提亮啊美白什么都没有。然后它就有唯一一点呢，就是用完之后呢，就是使脸就感觉特别嫩嫩的那种感觉，没有什么抗皱啊提亮的效果。也许我可能用的时间还不够长，我呢有回购的想法，我可能再会回购4盒吧，就是用上1个月4盒，然后再来最后来给大家总结一下。但是我用完这1盒呢效果就是不是很明显。我看有小红书上说很多，就是说它会搓泥，我没有搓泥的效果。然后我是早上也用半瓶，晚上也用半瓶，都是和其他的化妆品啊护肤品都不会打架，都没有搓泥。而且大家刚才也看到了，它这个小瓶特别小，你用一半吧，其实对我这张大脸就有点不太够用。但是呢，人家就是这么说的，就是这么写的，就是这么个用法，还是要按照他的这个用法，这个我还是一定会回购的。大家有想试有想用呢，大家可以去亚马逊上就有卖的。我刚开始用这个呢还有个小花絮呢，王维以为说你要往脸上扎针吗？因为你大家看到它是那种像针剂的那种针管的那种形状，我说不是，我说一掰然后倒在手上然后擦在脸上的。然后王大厨说我也掰一个试试，然后我就让王大厨也掰一个让他感觉一下。掰的那个它呢不是玻璃的，它是塑料的，
它是塑料的，然后一掰的那个声呢，还真挺像那个玻璃瓶，就像我们以前扎针的那个药剂那个掰开那个声，还挺像的，挺好玩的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嗯，价位不是很贵，性价比还是可以的吧，因为毕竟它会有一种让脸特别嫩嫩的感觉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我的用完的最后一款防晒，这个呢是我的一个面部防晒，是我在丝芙兰的那个防晒盒礼盒里开出来的，它是一个正装，它叫 Dr. Dennis Gross 里面，然后呢它是正装，它有50毫升，它我也用完了，它呢是一个物理防晒，它是 SPF50， 然后有广谱在里面，它呢是一个抗衰老一个养肤的一个物理防晒，它刚擦到脸上呢对脸上有一定的提亮的效果，但是毕竟是物理防晒嘛，它就是有一点唯一的小缺点，就是它推起来稍微有点费劲，而且它呢有的时候会和我的就是有一些护肤品或者是底妆 foundation 有的时候会有点打架。它呢上边写的有美白淡斑的效果，它会给脸一点点提亮美白的效果，一个护肤一个防晒霜呢就看不太出来。它呢里面有含有神经酰胺，然后有透明质酸保水，神经酰胺，然后抗老，然后它有月见草油，就是护肤，所以说又抗老又保湿然后又护肤。我呢不会回购了，因为它是一个物理防晒，就是推起来麻烦，我一般早上上这个防晒就要赶着上班，推起来稍微有点慢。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个超级大的面霜，这个是大家都知道是 First Day Beauty 家的一个 Ultra Repair Cream，它呢就是大名鼎鼎家的 First Aid Beauty 家的一个修复面霜，它有抗过敏、镇定肌肤、滋润补水，然后修复敏感肌等等的一些效果，说是急救效果很好，它上面有写帮助补水干燥皮肤或者是干裂的皮肤，然后有效的缓解止痒这个皮肤以及过敏等症状，这个上面都是写的。我很久很久之前就开始用了，用了一点点，因为我当时也是生理期和不是生理期的时候我都尝试过，就在皮肤好的时候确实没有什么效果，在皮肤不好的时候就是又有红肿痘，然后又是换季，就是有的时候会比较痒的时候用，没有什么效果，就是效果不是很明显，就是痘痘呢也不会去红啊，也不会消肿，然后也不会止痒，然后就是该起的就是痒的那种红的小疹子会依旧在，也不会止痒，就是对我来说就没有什么效果，然后就不用了。不用之后是怎么用完的呢？是被王大厨用完的。接下来呢我们来还原一下王大厨的使用感受。王大厨只说了两句话，第一句话呢，这个味道也太难闻了吧，第二句呢，这是什么面霜，推也推不开，擦到脸上干干的，一点也不香，一点也不滋润。这就是王大厨给的空瓶剂感受，不知道你们对它有没有什么感受，还是我用的方法不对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我为什么用不出这种效果呢？现在呢应该是买不到这种就是管状的，这个应该是买不到了，现在好像都是那种圆盒状的。我还是会想再试一试的，毕竟这个是大名鼎鼎的修复面霜，而且尤其现在冬天要来了，如果他家打折，他家会经常打折，官网上还有其他一些网站会打6折，如果会再打折的话，我真的还想再试一下，但是不会买这么大罐装的，这个是226克，有点太大了，我可能会买一个小罐装的50克或者100克的一个那个罐装的那种面霜，我还是会想再试一试的，毕竟冬天来了，说不定我脸又开始会痒，又开始会起那种小疙瘩。我们呢接下来说一个面膜，是一个涂抹面膜，它叫人
REN 人家的一个涂抹的一个急救面膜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是这个淡绿色包装的，然后它里面的那个质地呢也是那种淡绿色，像粘土的那种质地，而且它是那种泵头，像它是这种泵头按压式的，就是它这个里面的这个按压没了，然后它就没了。这个面膜呢真的是很好，这个面膜呢，这个真的以后要是打折，我一定会回购的。它的这个修复效果就比刚才那个 First Day Beauty 家的那个面霜要好很多。首先呢，我特别喜欢它的这个外包装，它这个包装就是真空嘛，它不会氧化，而且它前面带一个这个头，然后你用完之后给它盖好，然后它也不会弄得到处都是，然后它也不会氧化，特别干净利索，而且它家的这个包装很简约，我很喜欢。再来说一下它的这个效果，我就更喜欢了。我当时是夏天，也是换季的时候，然后就这个地方特别痒，尤其夏天我有阵是过敏，就是北卡嘛，过敏季的时候，我有的地方就会特别痒，然后有红，然后有些小疹子，然后我就用它，哦，就立马就是不红不痒了。这个的急救效果太好了，它叫 Ultra Comforting， 它确实 comfort me， 它确实让我很有种舒缓的感觉。而且呢，我当时在生理期的时候也用过，就是额头还有下巴都有痘的时候我也用它，那就是它倒不会说去红啊或者是去痘，但是它会让我很疼的大红肿的痘就不疼了。我是不是说用一次然后就会不疼的，我当时在生理期的时候很疼，很大很红肿的痘，我用了两天还是三天的时候就是连着用，然后它基本上就是一点也不疼了，而且有稍微抑制这个红的大痘的那个效果，所以说这个真的是很好，而且它的性价比还很好，它也不是很贵，而且有的时候它也会打折，所以说我也一定会再回购他家的这个面膜。而且他家还有一个橘黄色的一个果酸面膜，有提亮的效果，我也是很想试试的。接下来是一个这个卸妆油，是 Bossia 家的卸妆油，是这个绿色的。我曾经给大家推荐过一个白色瓶的，特别水感而且卸妆特别好的一款Bossia 家的卸妆油，但是没有了，哪都没有了，都停产了，应该是再也买不到了。我曾经用那个白色瓶的那个用过四五瓶，真的是大爱特爱那个，实在没办法了，买了一个这个绿的。这个呢是我在 Costco 网站上六折的时候买的，这个绿色的也是 Bossia 家的一款卸妆油，它的这个里面的颜色呢是淡绿色，可以看到它的流动性还比较好，这个淡绿色应该看不出来了。当然呢，大家刚才也看到了，这根本就是一个劣质包装，就是这个头我还没等用完，用到还剩三分之一的时候吧，这头我就按不下去了，这是一个劣质包装吗？好吧，也许只有劣质包装才会打折。然后我就是给它扭出来然后倒在手里的。首先呢，它的卸妆力真的是很好，我呢是一般天天化妆，我是用它来专门卸粉底的，我是洗澡之前就用那个贝德玛家的那个水卸口红和眉毛，然后之后进浴室之后我就是到手上就是三个硬币那么大小吧，因为我用的特别多，等会儿再说我为什么用那么多，三个硬币那个大小吧，然后就倒在干手干脸在脸上，然后揉搓，它就会变成白色，然后有一点点乳白色，然后的泡沫，然后就拿水一冲掉，然后脸上所有的妆容就都干净了，就是卸妆能力特别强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来说一下为什么我要用三个硬币那么大小，就是呢它这个很难推开，我曾经就是用一个硬币的大小呢
就是在脸上使劲搓，就是整个脸的那种拉扯感，简直我都要不行了。没办法，我就到手掌三个硬币那个大小，然后它就是有那种油的那种感觉，然后满脸就是才能那种轻微的揉搓，要不用一个硬币大小呢，就会很疼很拉扯的那种感觉。他呢刚才说了他的卸妆能力很强，然后他虽然是卸妆油，但是他洗完了之后呢不会有油膜感，就是在浴室里就是洗完了之后就是脸会很干净，一点油膜感也没有。然后他的乳化能力也特别强，我刚才说了干手干脸直接在脸上搓，搓个大家知道我喜欢洗脸都喜欢数数，搓个十个数基本上它就乳化开了变白了，然后拿水一冲掉，然后所有的妆就都卸了。但是这个呢我应该是不会再回购了，毕竟这种卸妆油的东西虽然它卸挺好的，而且它也不使我闷痘长痘痘什么的，但是还是不是特别喜欢，还是比较喜欢那种水质地的那种的卸妆的产品，所以说不会回购了。最后两样产品耶、大名鼎鼎家的 Dermalogica 家的一个洁面产品。先来说这个，这个是一个卸妆油，它长得是这个样子的，大家看清楚，这个叫 Pre-Cleanser 这个呢是卸妆油，是 Dermalogica 家的一个 Pre-Cleanse 卸妆油，大家要记住它是个油。它还有一款是卸妆膏的质地， No 尤其是大油皮千万不要碰那个卸妆膏的质地，卸妆膏那个叫 Pre-Clean Balm， 这个油的这个呢就很好。这个呢就是我新发现的，代替 Bossia 家那款停产的那款就是白色瓶的卸妆油的代替品。哇，万年回购，哇，这个简直了，这个简直是完美。我跟你讲， Dermalogica 家也有一套就是专门抗老的一个护肤品，我打算今年冬天打算入一套，然后我再入一套，这个完美，一定要买一定要买。这个我觉得任何肤质都可以。它呢是我当时是怎么用的，也是干手干脸，然后我几泵我都忘记几泵了，我应该是挤3泵4泵，反正大概也是三个硬币那么个大小，就在手掌上三个硬币的大小，然后干手干脸，然后搓到脸上，哇，那个效果简直是太好了。它是无色无味，然后不会起很多泡沫，它乳化之后呢也是那种乳白色，然后洗澡的时候拿水一冲，然后脸上所有的粉底妆卸得一干二净，而且不会使脸很紧绷，然后卸妆能力还是很好的，然后呢也不起痘，然后也不有那种油膜感呢、就是闷感呢都不会有。而且它呢比这个绿色的这个 Bossia 家的这个呢会更稀稠，会更水一点，我就特别喜欢这个，我是万年回购，一年不变。而且这个呢性价比还是可以的，不是很贵，而且我当时用了一个月吧，应该是就是用完了，还是可以的性价比。接下来呢我们来说我的二次洁面，我当时呢它俩是合着用的，先用它作为卸妆的，然后用它呢作为二次洁面。这个二次洁面呢我先用完它的，而这个二次洁面呢就很多，它呢叫 Special Cleansing Gel。它呢里面呢就是透明的一个 gel 的质地，它呢有写soap free， 然后 foaming gel， 然后是 all skin can use it， 就是所有的肤质都可以用。它呢我是二次洁面来用的，它呢就是洗完脸之后呢，它呢没有很强的搓盘感，但是它呢用水洗干净之后脸会觉得特别干净。但是呢它写的是 soap free， 但是呢我怎么会觉得里面就是有一种皂基的那个味道，它写的是无色无味，什么无添加，什么纯天然什么成分，但是呢就是你知道有一种味道，就是很久之前爷爷奶奶用那种香皂，
就是肥皂洗衣服，就是那种皂基的那种皂的那种味道。嗯，就是味道，反正是不是很好闻，但是它的二次清洁效果还是可以的。它用于卸防晒呀、轻薄的防晒什么的，还是很不错的。我主要是晚上、夜间搭配着它的卸妆油来用。以上呢就是这支视频的全部内容。空瓶记呢，就是大片儿当中的大片儿，我拍了2个小时，整整2个小时，口干舌燥，满地狼藉。满桌子的狼藉呀！不知道我用空瓶的产品当中，你们有哪些喜欢的，有哪些不喜欢的呢？喜欢我这支视频的小伙伴，记得点赞加订阅哦！拜拜。